这不是模型，也不是道具。大家好，我是胡老师，欢迎来到胡 C Aviation。您看到的这个不是飞机模型，也不是道具，它是一个真实退役的空客 A300 620的飞机头。我把它买下来是想把它一步一步复原，改造成一台真正可以飞行的模拟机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会把改造过程一步一步的完整的记录下来。从侧面看，大家能感觉到这个飞机头的尺寸非常大。这不是一个展示模型，而是真飞机切下来的机头。舱门、驾驶舱和机身结构都还完整的保留着。我最想保留的就是这种真飞机的空间感。这些细节啊，都是普通仿制驾驶舱很难做出来的。从蒙皮啊、铆钉到这些使用痕迹，都能看出它真实飞行过的状态。走，我们进去看看现在驾驶舱里面是什么状态。最后面是组员休息区。这 A300是宽体客机，它长度5.6米，后面这个区间还是挺大的。这项目已经开始一段时间了。那洗手间，机头刚买回来的，这个里面的结构都是完整的。只是驾驶舱里面的话呢，这顶板的话呢，前面板都是空的。我现在已经恢复了一些面板，到后面呢，还要加一些开关、电路、背景。你像后面这些端漏器都是原始的保留着的，这个都是还是蛮完整的。这些都是原机带的，都完整保留了。油门、驾驶杆、驾驶舱空间比例和原来的结构都完整的保留了。油门、操纵杆、角舵、转弯手轮，这些都是完整的。这些机械结构将来对操控的话很有帮助。一发、二发，感觉力道还蛮好的。Parking brake， 刹车。油门推起来很丝滑，手感蛮好，反推力度刚刚好。扰流板，配平轮，操纵杆是完整的保留了，包括下面的机械结构。前后左右操纵杆操控手感都非常好，按键也很有力道。我现在已经开始做了一些基础复原，比如顶板啦，已经装回了一部分面板，但这只是开始吧，后面还要恢复主仪表、显示系统、电路、灯光、开关、声音和模拟飞行软件。我的想法是不是想简单做一台电脑模拟机？我想做的是让一架真实退役的 A300飞头重新有生命力，重新飞起来。我做飞行模拟机已经很多年了，从2010年左右就开始自己研发客机模拟机，做过737、A320，也做过一些航空科普课程和飞行体验项目。所以这次 A300项目对我来说不是简单装修，也不是摆一个飞机壳子，而是一个完整的模拟机复原工程。第一步啊，我先恢复主仪表板 A300的 PFD ND1W
D 这些显示，我会用屏幕或软件来实现。第二步是顶板和开关，这里有很多真飞机的开关，指示灯和背光需要重新接线、测试和复原。第三步是让油门和操纵杆接入模拟飞行系统，让它真正可以操纵。第四步是电路和供电，这里有220伏，也会有5伏、12伏、24伏这些低压线。最后啊，我希望这架真飞机头接入 A300 机模，可以变成能操作、能教学、能模拟体验的驾驶舱。这个项目不会一天完成，所以这个频道呢也会像一个连续纪录片。每一集呢，我会解决一个真实问题，比如驾驶舱怎么清理啊，电源怎么规划了 ，A300 的仪表怎么显示了，油门和操控杆怎么接入了，顶板背光怎么做，真实飞机里怎么降温。喜欢真飞机、模拟飞行和工程改造的朋友，可以跟着这个项目一起看它慢慢复活。从今天开始呢，这是 Who's Aviation 的第1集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会记录整个 A300 复原的完整过程。下集呢，我会带大家看这个飞机头是怎么吊装、怎么安装起来的。我们下期见。